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11月25日，第29届东方风云榜颁奖典礼在海南海口举行，一众当红歌手受邀参加了这次颁奖典礼，其中周深、邓紫棋、周笔畅、王源等歌手收获满满，获得了多个奖项。不过今天我们聊的不是这几个歌手，而是单依纯。在第29届东方风云榜颁奖典礼上，单依纯也有收获，他拿到了年度最佳新锐歌手奖，这当然不是单依纯第一次获得音乐奖项，不过跟以往他获得的奖项相比，这次的年度最佳新锐歌手奖分量不低，因为东方风云榜本身的含金量就比较高。有意思的是，单依纯获奖后，东方风云榜主办方就把他的宣传海报置顶在首页，更重要的是还给单依纯扣了一个小天后的称号。看到这里，许多网友表示不解，把单依纯置顶就不说了，可是称她为小天后真的合适吗？网友们的质疑不无道理。仔细想想，单依纯从第9季好声音夺冠出道也才2年时间，如果这么快就成了小天后，那所谓的天后也太廉价了吧，估计华语乐坛称得上小天后的女歌手一抓一大把。我们暂且不谈单依纯的出道时间，就来说说单依纯这2年以来取得的成绩，看看她有没有资格当小天后。不可否认的是，自单依纯夺冠以来，她一直保持住较高的热度，在11季总冠军中发展势头是最旺盛的，哪怕是现在最火的总冠军张碧晨，也是在夺冠几年后才慢慢火起来的。可单依纯从盲选开始就火了，这是她的成功。作品方面，单依纯出了不少单曲，还发布了人生中第一张专辑，数量够了。可单依纯面临的争议恰恰就在作品上，因为她并没有拿得出手的原唱作品。目前来看，单依纯最火的仍然是她在好声音盲选时翻唱的那首《永不失联的爱》。可我们都知道，这首歌是周兴哲的作品，单依纯只是翻唱。一个歌手可以靠翻唱走红，但翻唱歌曲不能算在成绩里面，否则将原唱作者置于何地？而抛开《永不失联的爱》不谈，单依纯自己的歌曲并没有一首特别出圈的。要知道，《永不失联的爱》可是全网几十亿播放量的大爆款。那么，单依纯自己的歌曲有哪一首是几十亿的大爆款呢？没有，别说几十亿，哪怕是上亿的也没有。单依纯的歌曲一旦出了粉丝圈，听过的人不会太多。什么叫出圈？就是出了粉丝圈，哪怕不关注单依纯的人也会听到她的歌，这才叫出圈。一个歌手既要靠唱功说话，也要靠作品说话，而在唱功和作品之间，作品更重要。华语乐坛很多顶尖歌手其实都不算上唱将，可他们为什么能屹立乐坛不倒呢？是因为他们有拿得出手的作品。单依纯的唱功在新生代歌手中当然是名列前茅的，可这远远不能让她成为小天后，她至少要拿出一首属于自己的爆款歌曲，就像张碧晨那样，一首《凉凉》就够了，等到那个时候她才有资格被称为小天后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